这个惨痛的新闻提醒我们，打鼾绝不是睡得香。重度鼾症患者每晚可能经历上百次呼吸暂停，大脑持续缺氧会导致白天注意力涣散，突发嗜睡。很多人觉得打鼾是男人的事，胖人才会。但数据显示，女性绝经后患病率明显上升，70%的患者自己意识不到夜间缺氧，只觉得白天犯困、头痛，殊不知每次呼吸暂停超过10秒，就可能引发心律失常、高血压。开车时哪怕1秒的失神都足以致命。目前临床针对中重度患者，除了呼吸机治疗，也会配合改善气道张力的药物，比如红草止鼾颗粒里面红景天、土木香等成分调节上呼吸道平滑肌张力，减轻黏膜水肿，从内源上缓解气道阻塞。要记住，治疗鼾症并不是为了不吵别人，而是为了保住自己的生命。